开始做了。好，翻开那个692。692里面有3个方程式，对吧？是不是？这边有个1、2、3啊。第一个是什么？不知。第二个呢？第二个我们礼拜3是不是讲过了？第二个是什么？把那个 a 平方改成7平方。第二个是什么？哦，在。不在。就是分开之后是不见。来，分开，1老师在不在1、6个。对6个，反正只要有老师就可以。哦。不然就找陆老师。我要再跟有些人要另外1次老师。好，我们看一下第一个那个。哎呀。那我还是。按的。按的。你按了吗？你看一下，你看吗？红色在亮。有。有，那就可以。哇。那个大家看一下692哈，692那个第一个是什么？你们后面注明一下，解热方程式。请问热方程式是哪一种形态？你们猜一下。请问它 b 等于多少？你们只要看这个就可以了。来看一下 ，a 多少 ？a 是 u 加 b 多少？不要管，然后我们是 b 平方减4ac， 然后如果中课本如果有另外那个欧尼尔是写是2b 的话，就变成什么 ？b 平方减 ac 啊，这两个注意一下，这两个可以吗？这样就是说，如果它是 ABC 的话呢，就 b 平方减4ac； 如果是 2bc 的话，就 b 平方减 ac， 可以吧？好，其实我们看，我们看这3个好了。一个是什么？一个是那个 k 多少 ？k u k 多少？8小平方 u， 不要这样写，我还是写那个 uxx 就好。k 的话 u xx 等于到 ut， 这个我们这个叫什么？这个叫 heat equation， 热方程式嘛，都学过吧？这个都学过吧？然后第二个是谁？第二个是 a 平方。utt， 那也有人写7平方啊。这是什么？位，对不对？位。第三个呢？这个叫 Laplace， 这 Laplace， 拉普拉斯啊。那我们看这3个是看什么？这个多少 ？a 等于什么 ？a 等于 k，b 等于 c 等于0，对吧？是不是？是吧？请问德拉等于多少？是不是 b 平方减 ac 或 4ac 都等于0，对不对？因为只有一个有而已啊 ，b 跟 c 都是0啊，是不是？第二个呢 ？a 等于多少 ？a 等于 a 平方 ，b 等于-1，这个第二个等于多少 ？a 平 b 平方，错，那是 c， 而且是 b 啊，这个是 c 等于-1。好像没有人有。没有人有，他们都没有。就是我遇到朋友没有，他说他没有，他找了有些是不见了。有天天有来吗？没有，就全部是黑的。哪些？那个今天如果录音效果不好的话，大家包涵一下。
还有今天只有2小时。a 点 a 平方对不对 ？b 点多少？0 ，c 点多少？负1嘛，因为你要移过去对不对？要移过去。这个呢 a 点多少？1，b 点0，c 点多少？1，所以就得到多少 ？a 平方大于0，就得到等于多少？减负1小于0，所以这个是什么？这个是等于0，等于0大于0小于0。好，可以吧？在我们3个方程式里面呢，它的那个判别式呢，个别不一样，对吧？判别式分别是大于0、等于0跟什么？小于0。请问大于0是谁？大于0是那个双曲线嘛 ，hyperbolic， 对不对？双曲线其中有几条那个特征曲线？2条。所以我说过坡会怎么样？坡会往两边跑，坡会往两边跑。那热呢？热是等于0，等于0的话，事实上怎么样？是一个是什么？是一个那个方向，就是一个特征曲线。因为你记不记得我们上次学过多少 dy dx 等于多少 ？dy dx 等于多少 ？a 分之 b 加减根号 b 平方减 ac， 这是哪个版本？这是这个版本嘛？因为我们那天讲过这个版本。那你看给你那个讲义呢？我昨天传上去那个讲义，它事实上跟那个 O'Neill 的讲法非常像，但是它用的是上面这个，其实这个和这个其实都一样，只不过差别在哪里？差别在于那个一个是 2b， 一个是 b 啊，其实意义上是一样的，可以吧？那如果你还记得说我们那天讲那个什么，讲那个特征，就是 characteristic equation 特征方程式的时候呢，我们是写什么写？这个是式子嘛，对吧？是写这个式子，这个式子怎么样？b 平方减 ac 如果大于0的话呢，两个什么？两个实根，两条实线，直接两条实线等于0呢，一条线，所以坡是什么？热是什么？热是一条线，对吧？热是一条线，可以吗？那请问那个拉普拉斯呢？拉普拉斯小于0是什么？两个什么？两个复数嘛，它是负的嘛，所以两个复数。然后复数理论上是什么？两个虚线，对吧？如果我们讲的就是实线，虚线其实是两条虚线，懂吗？它不是没有，它是虚的，它是虚的。它在那个实体的空间里面呢，事实上它开始不动。所以你会发现拉普拉斯equation的形式是它是不会跑的，它是在包含里面的。这我们后面会讲，可以吧？所以我们从那个之前讲的那个分类呢，从那个分类其实就可以把这3类你们以前所学过的方程式，这个化工系都学过了。你们是说学热，其实机械系也是嘛，一定是学什么？一定是学热，学坡，然后学拉普拉斯。再讲一次，一定是学什么？学热，对不对？学热，然后学坡，跟学什么？拉普拉斯。来复习一下，请问哪一个是两条特征曲线？哪一个是两条特征曲线？你看到这个问题，马上想要什么？你丢个石头有没有？丢个石头，那个坡会往什么？或是你绳子一绷，它会往两边跑，对吧？绳子一拉，它那个声音往两边传。所以哪一个是两条特征曲线？坡，对不对？那哪一个是一条特征曲线？哪一个一条特征曲线？热。为什么热是一条特征曲线？因为热只有一个方向，热绝对不会从低温往高往，它一定从高往低温跑。同不同意？所以你其实这个东西，你不觉得它很有趣吗？它事实上已经告诉你一些大自然的一些现象。那个拉普拉斯呢？拉普拉斯哪边也不能跑，因为它是虚的。它有两个是虚线。请问这样 OK 吗 ？O 不 OK？ 好。那我们那天礼拜3，我们星期三讲的时候呢，其实我们星期三讲的时候，我们用了什么？我们用的是那个我们用什么方法？我们用的是坐标转换，对不对？
我们把那个 u 的转换到哪里去？转换到 w， 然后转换到 w 之后呢，我们从这个方程式有没有？我们从什么 c 平方的 uxx 等于到 utt， 就是 c 平方的 uxx 减掉 utt 等于我们转换成什么？转换成 w 的什么？ 伊塔等于0，然后卡西等于多少 ？x 加 ct， 伊塔等于多少 ？x 减 ct， 然后最后我们得到什么 ？w 的卡西伊塔等于多少 ？f 的什么？卡西加到 g 的伊塔，可以吧？所以我们这个方式，这个东西我们称为叫什么？第五式 ，D'Alembert 什么 solution？我们做的是 D'Alembert solution， 对吧 ？D'Alembert solution， 那 D'Alembert solution 呢？的好处是什么？它是适用于在所有的什么？所有的边界条件，对吧？所有的通解，不管你是固定长、半无穷长或是无穷长，它通通成立，可以吧？好，那原来这个方法还有很多个解法，那我只讲这个就可以了。那个考试的时候，我给你那个讲义哦，你至少把前面的实验稍微看一看、翻一翻哦。我给你那个，你就不用在那边抄来抄去的，你可以把整个脉络看一遍，可以吧？好，那我们今天呢，对，还有一个东西我再讲一下，我们把课本的翻出来看一下，来我们看一下692页，来我们看一下692呢，其实这个地方呢，这个地方那个红色，不是红色的，我是红色的。我们看方程式第692的第一，对不对？来看一下692的第一是谁？692的第一是什么？是热波还是那个 Laplace？692页第一个方程式。热波 Laplace， 热哦，请问它是一维还是二维？它那个 t 什么意思？它那个 t 是什么意思 ？t 什么意思？时间啊。请问那 u 什么意思？一般人 u 什么意思 ？u 就是温度。所以很多时候，因为你用大 T 的话，就是温度啊，知道吧？所以它那个东西就是大 T， 一般来讲，那个 u 就是可以把它讲成大 T 就是温度，然后 t 就是时间。那它写的那个大 T 小 t 也搞混，所以就不写，直接写 u 哦。然后第二个呢，但是它这个是一维还是二维？一维，因为它这个是它只有一个只有一个空间嘛，可不可以写成二维的？可以啊，怎么不行？连三维都可以的。你真的热方程式谁给你就定一样一维的？它这是一维的，一维就简单。然后后面等一下会有个二维，后面也许会有二维跟三维，可以吗？了不了解？了不了解？那第二个呢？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是那个坡嘛。请问这是一维的坡还是二维的坡？这个 u 是什么？这个 u 就是它的位移啊。那它这个地方只有 x 对不对？所以请问它是一维二维？一维啊，这是一条绳子，一个dimension的有没有？它是一维的。那我今天可不可以是平面坡？平面坡就是什么？除了 x 还有什么？还有 y。我整一张纸嘛，一张纸就是二维的，就像个鼓有没有？我们讲打鼓就好了，打鼓就好了。你打下去之后，你先敲它一下，鼓会不会开始震动？会不会有高低？所以这就是二维的，可以吗？那我们现在这是绳子，这是一维的。所以你至少会不会解释啊？你要至少看得懂方程式在讲什么，可以吗？好不好？所以第一个那个 u 是什么 ？u 就是那个一条线，就是一根长长的棍子。我们把那棍子模拟成另外方向很小、很长的方向的棍子。比如说我们讲成铁轨，铁轨受热的时候它怎么变化？所以它那个就脱轨，它怎么变形？有没有？大家了解？可以吗？第三个呢 ，u 那个第三个 Laplace 呢，partial x、partial u、partial y 呢，这是什么？
这种就是一定是二维的，所以你记住哦。然后看右边这里啊，看右边这里那个693有一个黑色字体有没有？他说这个什么一维 one dimensional P equation，one dimensional wave equation， 还有一个什么 Laplace equation in 什么 two dimensional。所以记住哦 ，Laplace 呢一定是什么？一定是2维以上 ，Laplace 没有1维的，听懂吗？Laplace 没有1维的，因为怎么说？尽管说错了没关系，不会有人骂你，不会有人笑。有虚线嘛，所以它的虚线，这跟虚线有关。虚线只是说它那个能量没办法传递出去。记住个概念，那个虚是它那个虚是在那个虚拟线里面嘛，所以它虚线意思是说它其实有2个可以传播的方向，可是那个方向是虚拟的，这就是 imaginary 的意思。可是你的波是实的，所以波的能量是可以传出去的。那你的热呢？热的方向只能传出这一个方向，所以热不可能传另外一个方向。如果有的话，那就违背那个大自然的定律，那违背所知，那会违背那个能趋比，知道吧？你们那个热力学就在讲这件事情，热力学在跟你讲证明说东西一直从什么地方跑到什么地方，不会逆过来，知道吧？好，那接下来那个 Laplace 可不可以有3维的？可以，请看下面这个符号啊，那个三角形倒三角形啊，然后上面写个2，那个就是什么？那就是 Laplacian， 你知道吗？这就是 Laplacian。Laplacian 就是一个运算子，叫 Laplace， 叫什么？它这边只是写把那个黑体字画一画，它不写说这是 two dimensional Laplacian，LAP、LACI 那是 Laplacian， 就是拉普拉斯运算子。那Laplace 可不可以3维？可以哦，可以。好，那下面呢？下面就是我们这些热方程式的什么的推导，它的推导啊。然后这个推导呢，通通省略了。理论上这个很重要。那请问那个 K 是什么？包括694。那我们现在来学那个，翻过来694。我们会把它那个 K 应该是小 K 哦。请问那个 K 什么意思？那 K 什么意思？然后这边有写 K 是什么 ？K 叫做 thermal diffusivity。diffusivity 怎么讲？反正就是热传系数啊，好不好？热传系数。好，然后那个 a 平方上就是 c 平方，那是波数哦。波数是什么？波数是那个 T 啊，表面张力呢除以什么？除以密度啊，知道吧 ？T 是表面张力除以密度。然后好，我们看一下 Laplacian。Laplacian， 他说那个来我们看一下 Laplace equation， 来这边把它画起来啊，这很重要。他说 ，although we shall not present derivation， 这种不告诉大家怎么推出来的。他说 Laplace equation 呢 in 2 or 3 dimension， 就是2或3维呢，通常是什么？在 independent time dependent problem involving potential。好，请把 potential 这个字画起来。potential， 何谓 potential？ 这就是势能嘛，势能。那在什么问题里面会发生？哪个问题会发生？像那个什么 electrostatic 那个静电压 gravitational 的那个重力，还有 velocity in fluid mechanics， 就是那个流体的那个速度场。好，各位化工系有学流力吧？你们有没有学一种流叫做势能流 potential flow？ 有没有讲过 ？potential flow 有没有讲过 ？potential flow 的速度呢，它就是这样写啊。potential flow 的速度，我稍微讲一下那个 Laplace equation 的物理义。我现在讲的其实物理跟那个数学没关系啊。我们讲一下热传呢。那个potential 也会用在哪里？我们讲那个什么电动式有没有？
我们讲那个，然后应该可以有先到吃。那我中午会打一次。那个 potential equation 是什么？就是我们在讲，大家知道那电动式吗？电动式有没有？我们在一个那个静电场里面，我们从这一点移到这一点，可不可以？要不要做功？要不要做功？这个做功呢，跟路径有没有关？可是我今天从 A， 我今天从 A 移到 B， 然后我一个人是这样子走，找三角形。另外一个人是绕圆形，另外一个人是走奇怪的，三个人都走不一样的路径，可是他们都从 A 点走到 B 点，知道吧？他们做的功有没有一样？答案是有，为什么？因为他们做的功只跟这两点的地方的势能有关。其实那个东西就叫做 potential， 就是我们现在讲的 Laplace equation。所以这三个方程式呢，这三个方程式事实上怎么样？这三个方程式，它其实是告诉我们三种物理现象。那我以前的理解就是说，因为它从那个特征什么？特征方程式 characteristic equation 的时候，可以告诉你说它是两个方向，一个方向跟没有。那为什么势能嘛？因为势能就是它是那种什么势能，那个东西就叫势能场。势能场这个方程式用的非常多，像我们刚才讲的，静电场，然后你今天甚至于说是流体里面的流速。所以那种满足那种方程式的流速呢的流体，我们称为叫什么？我们称为叫势能流，就是 potential flow。因为它的方程式刚好就满足了 Laplace equation。所以这方程式你会解的话，你可以在很多地方会看到这个方程式，这样了解吧？那热呢？其实我们现在解这些方程式，其实我觉得我要告诉你的说，不是只有解而已，而是你解完之后去看它到底背后什么意义背后再告诉你什么样的现象。这是其实是我们学那个。就是我们在学 PD 一个很重要的概念，我们不是只有学怎么解方程式，是解完之后，其实你到底懂不懂？它这个方程式在告诉你什么东西？这才是我们工程师学方程式主要的意义在这里，可以吧？好，可以吗？可以，留着，可以吗？这个干嘛？我不用电脑，我不用电脑，我只是要麦克风而已，拿麦克风。好，来。然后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来这个地方，请最后看那个地方哦。我们把695页这两张看完，我们开始来解那个方程式了。你们那边没有事做就太无聊。那我们看一下，那个我们在解 PDE 的时候呢，有两个条件你要考虑的，我就不抄了，我就直接讲了。你们看695页啊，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叫做 IC， 什么叫 IC？ 就是 initial condition。那什么样的 initial condition？ 中文里面写一下叫起始条件。起始条件后面注明括号 t 等于0 ，t 等于0啊。也就是说，在 t 等于这个条件我们上次用过，我们什么时候用过？我们新三用过，什么在用在哪里？那个695页上面，这叫 initial condition， 就是起始条件。起始条件呢，我们用什么？我们用在解坡的时候，我们用到坡形跟坡数。有没有那波形跟波数？有，那个就是什么？这就是起始条件。为什么 ？t 等于0，记住吗 ？t 等于0。起始跟边界不一样，等一下我跟你讲，一个是空间，一个是时间。起始的话是讲是刚开始时间点你发生什么事情，也就是说，讲难听点就是说，现在大自然科学家一直在想，到底宇宙怎么产生的？他只是想要知道宇宙 t 等于0那个时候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宇宙一开始的时候，宇宙 t 等于，它其实要找回去，有没有所谓 t 等于这件事情？真的是在找 t 等于，找宇宙的生成论啊等等。那如果要找边界呢，是找它的空间，到底这个太阳系整个宇宙有没有边界？就要找不到边界，所以有点像，有没有？那个这个你可以想一下，其实你们现在如果看新闻啊，那个马斯克的，那个做那个叫什么名字啊？马斯克还是什么？做那个
那个电动车那个什么特斯拉那个叫什么 ？Elon Musk 啊，他那个董事长，他其实就要发明可以回收的卫星火箭，就是你上去，那将来人类可以登陆那个，他其实真的很厉害，这个叫非常的敢想也敢做。好，我刚才讲那个边界条件，就我们用过，对不对？第二个是什么？对不起，第一个讲是起始条件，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是边界条件，叫做 BC， 叫做 Boundary Condition。好 ，Boundary Condition 你看一下，这我们要用到，咱们看一下。那个 BC 一个是 IC， 一个是 BC。啊，那个 U0等于 T UL 等于 T 等于 T 带，这什么意思？在那个绳子的两端呢，绳子的两端怎么样？它一端叫0嘛，一端叫L，对不对？然后这个地方呢，它都等于0，这代表什么意思？我这个绳子怎么样？头尾怎么样？固定不动。那个 U 讲的是位移的话，就是这个绳子不管在什么时间里面呢，我的这个绳子两端一定是不动的。举个例子来讲，像什么？像小提琴，小提琴的那个弦是不是头尾都固定起来的？所以我不管怎么拉，那个头尾两端的弦是不会动的。我其他弦会动，那个两根点会不会动？不会动，这叫什么？这叫边界条件，可以吗？这观念很重要。好，那接下来可是除了那个方式之外呢，我们还有什么？我们往下看下面那个很重要，那边画起来好，他说 ，Note that in this context the function in C is continuous 那些不要管。然后 F0等于0 ，FL 等于0。他说 in general 通常有3种 boundary condition 跟那个方程式一在一起他说一种是 U 是什么 ？U 就是那个 U， 因为那个热传方程式的 U， 那加指的是方程式一指的是谁？方程式一指的是热方程式第一个 U 指的是什么？温度。第一个是温度。第二个 partial U partial N 对什么？那叫什么？你后面写一下，那叫热通量 E plus， 那叫 E plus， 就是那个 normal cavity。那第三个呢？第三个就是那个 Heat flux 加什么？加上一个常数乘上温度好，那第一种呢，这种方程式那个小写罗马式的第一种叫什么？叫做 Dirichlet， 这种跟英文叫这种就是 Dirichlet condition， 就是其实是位移的。然后第二种叫做 normal condition， 就是 Newman 第三个就是你要有时间，又有 flux， 又有温度，这种叫 Rubin condition。大家把3个名词搞懂就可以了。至少你知道说 Dirichlet 跟 Newman，Dirichlet 跟 Newman 是我不常用的那 Rubin 呢不是不会用，因为 Rubin 比较难，这样可以吗？好，那所以说，他说典型的那个在13.2.1那个图13.2.1那个图，请翻开那个6931那个 bar 有没有？他说有3种方程式，第一个是 ULT 等于0，ULT 等于 U0 是什么？就是温度，也就是说在棒子的右端的 L 地方呢，我们固定给它，我们保持一定的温度可以吧？就是固定温度。那第二个呢 ，partial U partial S 等于 L 等于0，这其实是什么意思？在那个尾端怎么样？热通量等于0，就是绝热，懂不懂？这就是绝热。我们常常在热场里面的时候，就是一个是温度等于0，一个是温度等于某一个温度，然后第二个是绝热，它不导热的。所以那边有没有热通量？没有，所以 heat flux 等于0。然后第三个呢，就是它那个热通量等于什么？等于某一个量，所以那就是 partial U partial S 负的 H 括号 ULT 减 UM 好，那个第一个 E 呢，就是什么意思？他说第一个 E 是那个 L 等于什么？请大家看一下那个把下面那个量画起来，那是它的这个物理意义是不是稍微讲一下？他说 XL 呢什么意思？他说是 constant temperature， 所以在所有时间里面，那个顶端都是什么？保持固定的温度那2呢？条件2是什么？条件2就是 L 等于什么 ？L 是 insulating， 什么叫 insulating？ 绝热，那个斜体是写的绝热，它是绝热，因为它没有热传可以吧？
然后 empirical law of heat transfer, the heat flux across the boundary is proportional to the value of a normal derivative。好，然后最后他说这就是那个什么绝热嘛啊。第三个呢，第三个就是那个什么热损失。他说 heat is lost from the right hand and be contact with a medium such as the air or water， 然后 which that is held at constant temperature。好，什么意思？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么冷，对不对？我们现在这么冷，然后我们再开冷气，然后我们热外的交换机，我们就是说它跟外面的温度，假设我们说外面的温度是一个固定的温度，啊，34度，那我们这边那么热呢，我们就是每固定的时间排多少热排出去，然后就是我们的热损失嘛，可以吧？好，其实上个东西在前就在讲热传嘛，好，所以大家至少把这三个的那个边界条件知道他在讲什么东西，讲什么东西。好，请翻过来，请翻过来696页。696页呢，那三个边界条件呢，请你看一下啊。他说第一个是坡，有没有？那第二个上面那个讲的是什么？上面那个讲的是热方程式的边界条件。然后现在讲的是什么？这样讲的是坡。坡的话呢，就是固定长度的坡，有没有 ？VC U x 0等于 t， 然后，所以请问一下这个 VC 怎么样？在头跟尾的地方，请问它的位移多少？我现在讲的是那个11啊，11方程式，请问它的位移多少？0，对吧？然后，请问 Fx 是什么？坡什么 ？IC Fx 是什么？坡什么 ？IC 是不是 Fx 是什么？坡形啊。895、896T 是什么？坡数啊。这个后面是起始条件嘛？起始条件的话呢，坡形怎么样？坡形是 Fx， 坡数是什么 ？Gx。然后第二个呢，下面那个12是什么？12是 Laplace equation。Laplace equation 呢，边界条件呢怎么样？好，它可以什么 ？y 等于0的时候 ，y 等于0的时候。在 x 的时候，这是一个边界条件的，那就是 x 等于0的时候，啊，其实我直接画图好了，画给你看啊。Laplace 讲的是空间，同学 ，Laplace 有没有时间 ？Laplace 可以有时间，可是这边没有时间，所以我们先讲简单的，我们讲 Laplace 是什么 ？Laplace 是这个东西哦。大家看一下，这是什么？这是 x 等于0，然后这是什么？这条线看一下，x 等于多少 ？a， 然后这个是 y 等于多少 ？y 等于0。y 等于 b， 假设这个量是 a 啊，这个量是 b， 看得懂吗？它这是 Laplace， 看看这里 Laplace 是这样的，它这个量 a， 所以它讲什么？它讲什么？讲这个面，讲这个1，然后2，然后3，然后4，可以吧？那它什么意思？它这个因为你这样子写看不懂，你这样写看不懂。它0小于 a 哈，所以它不是这样写嘛？它说 u x 0，什么 x 0是 y 等于0？请问 y 等于0是哪一条线？同学 ，y 等于0哪一条线？告诉我一下 ，y 等于0哪一条线 ？y 等于0就是 x 轴嘛，这是 y 等于0，对不对？那 x 呢 ？x 是什么？这样看懂了吧？那是 y 等于0。y 等于0，然后 x 是小于0跟小于 a， 所以是长是这条线。所以有时候我们那个题目就直接写在上面就好，这样比较容易理解。那上面那条线呢？上面那条线是什么？对 ，u 的。那这边呢 ？u 的 x 的 y 等于多少 ？y 是等于 v。看懂吗？这条线是什么？是 y 等于 b， 懂了吧？然后它上面写什么
上面写 fx， 这边就是 fx， 好，这边是0，有时候就是写到0 0，我这3个都写0，然后这边是个 fx。我问你一个问题了，我可不可以4个面都是0？4个面都是0的话，你答案就是多少？答案就是0，什么事情都不会发生。而且如果你们家有兴趣，就可以读一些那个 potential theory 四能场理论的东西的书哦，它其实会告诉你，其实市场里面发生什么事情，外面都知道，知道了，可以吧？好，那它旁边的话是那个S 等于0 S 等于 A 嘛，那所以这个地方应该是哪里？这两条线已经出来了，这两条线呢？这两条线是什么 ？X， 对吧 ？U 多少？然后是 Y 嘛 ？Y 的话是 X 等于0嘛？然后这个是 U 的 U， 对 X U V， 然后 Y， 知道了 ？U V Y， 然后 U V Y。那但是它取什么？它就是取那个，它是用 partial 的，它是 partial x， partial x， 所以它是用斜率的嘛。然后这边是 x 等于0，然后这边是 x 等于1。好，所以课本写其实就是我图上写的这个意思了。好，这样了解吗？好，那这个东西呢，其实我们现在讲的东西就是什么？就是边界条件，边界条件呢，这个东西其实这几个是观念，这些观念其实你们，我只是这样讲，这些观念很重要哦，因为你要知道说 PD 里面有什么？有 IC， 也有什么 BC， 因为当你有时间的时候，你就有什么？你就有起始条件，就是刚开始所讲过的，刚开始时间点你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后来就是说。在边边发生什么事情，就叫边界条件。边边发生什么事情，可以吧？所以一个是时间，一个是空间。好，然后这个东西如果可以之后呢，我们开始来解这3种方程式了。我们来解第一个，请翻开697页，那我们解697页。这些方程式呢，我讲过了，它是什么？它是一组的。啊，我们今天讲的东西会考哦，我们今天讲会考，知道吗？我们今天讲会考。所以那个，基本上我们已经讲一些坡的东西了，好，那我们来看第一题，我们来看我们讲的第一个 PD 的方程式，其实不是第一个，应该是第2个。我们讲的第一个是坡的方程式，我们上次的时候讲那个坐标转换的时候讲过了。好，我们现在接下来讲那个。其他人都没来，他们是有事的。啊？他们来了7个，啊，7个已经多一半了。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方程式标准方程式啊。这个方程式每个人都要会解哦，请你把它背起来。来 ，K 多少？卡修平方 U 等于多少？请问它是什么？它有没有固定长度？有没有固定长度？有哈。那时间怎么样？时间是大于0啊。那我们来看看边界条件。请问这是什么意思？请问这根棍子怎么样？头尾都多少？头尾怎样？头尾怎样？这个不是绝对的，那只是说它是什么？也就是温度等于0啊。其实就是头尾怎么样？温度怎么样？保持什么？保持0，就是什么意思？我今天呢？我今天给它加热怎么样？我今天两边
温度固定是零，其实你觉得这事情容不容易啊？你们以后就知道，你要让一个东西保持并不是很难的一件事情。你们以后想想看，那你想看，要我保持温度，一定跟保持绝对哪个简单？所以你们大家要想说，其实这些东西啊，数学是数学，可是你要知道用在真正的工程上面怎么用，可以吧？好，那接下来是什么？接下来这个是冰箱，那我们接下来来到起始条件。起始条件是什么 ？U 多少 ？U 多少？好，请问哪一个是 BC， 哪一个是 IC？ 哪一个是 BC？ 好，这题我下礼拜考，我们就讲第二题。所以我们先讲两题，一个拖一个这题了。好，来，这题怎么做？这题怎么做？然后我们现在上次讲过了，这方法怎么用？我们称为叫什么？我们称为叫做分离变数，对不对？叫什么？也就是说，这个变数呢，请问一下这个 u， 请问这个 u 现在有几个变数？请问一下 u 有几个变数？应该说u 是几个函数的几个变数的函数 ？u 是几个变数的函数 ？u 是几个变数的函数？两个，表示它几维？一还是2还是3？一维还是2维？一维的举手，2维的举手。你是什么？你们是什么？你们都不举手，不表达意见。嘿，还可以吗？我要去喝咖啡。你怎么啦？一维还是2维？一维还是2维？啊，请问一下，维代表什么意思？头痛是不是？我等下拿药给你，擦点那个太阳穴。因为那是那个泰国的药膏，应该没关系，那是不是吃的？你改一维为什么？维是什么意思？维是什么意思？方向。维是什么意思？方向。方向。维是空间呐、啊。我们今天讲一维的话，代表什么意思？一个竖线嘛。同学，一维是不是一个竖线？2维呢？空间嘛，2维就是平面嘛 ，x 跟 y 嘛，所以一维是什么 x 嘛，2维是什么 x y 嘛，3维呢 x y z。请我讲维是有没有讲到时间？没有，所以它现在讲变数，请问它几维的？再讲一次，它几个变数？几个变数？2个，然后它是几维的？1维。好，先等我一下，等我3分钟，等我一下。
你这笑什么嘞？有那么高兴？讲话，来，擦，看下去，2分更多点。有没有谁呀？想睡觉的？这个很好，这涂完之后精神比较好，手比较不会痛。好，那我们现在解这一题啊。所以我刚才跟你讲的就是说，请问它是哪一维？它是几维的？1维。那我可不可以求2维的？可以啊，我变成什么 ？U 什么 ？X Y T，X Y T 你知道 ？X Y T 2维其实2维我们这样很常用的啦，2维我们就比较3维就不需要，3维比较少，不是不行，有没有好一点？那个额头给他擦一擦，那你跟他过来擦。可以，有在玩的。然后我们看一下，来，同学看一下，来这边 U 等于什么？要考试了 U 多少？等于多少？我们知道分离变数法，你知道分离变数法，就是一边一国啊 ，x 就是 x，y，u 就是 u 啊，可以吧 ？x 就是 x，t 是 t 啊，有闻到味道了吗？很呛嘛，很猛啊！这个是那个泰国的卧佛寺，卧佛寺听过吗？你们有去泰国毕业旅行吗？有没有好一点？应该稍微好一点吧。你看，对方你鼻子上面擦一擦，精神就会好一点。然后看一下，哎，同学来，你们每个人做一件事情。同学，现在把这个都带进去，跟我讲40等于多少？打开开始算，把它带进去，带进这个40，带进那个1，这里，把那个带进去，带进1看，快点开始，带进1，快点。那个，你们下礼拜就是这样写，把它带进去带进1，看看等于什么。请问一下 ，U 的对 x 微分等于多少？然后对 t 微分等于多少？把它带进去，然后答案等于多少？知道我的意思吗？也就是说，那个的话，这个东西是怎么写啊？这个怎么写啊？可以了。可以吗？不行的举手。不行。不行，不知道在干嘛的。好，我们看一下。好，同学 ，u partial 平方 u partial x 平方等于什么？是不是对 x 微分2次？等于什么？好，请问这样对吗？对不对？是不是啊？那请问 x 跟 t，x 微分跟 t 有没有关系？跟 t 有没有关系？有没有关系？有没有关系？没有，等于什么？是不是跟它无关？而且理论上已经不是 partial 了，对不对？理论上应该变什么？变 d，我刚才跟你讲过了。
这个比吃口香糖都有用，超辣的，然后就不会想睡觉了。请问这东西等于什么？好，可以了吗 ？O 不 OK？ 你们表演的时候不会，很惨哎。下一步呢？因为这个东西后面会用到很多，所以刚开始的时候慢慢讲清楚一点比较重要。同理呢？我写错了，这不是 T 是 X。好，请问后面的会了吧？后面的会了吧？等一下。是吧？是不是？所以怎么样？所以2跟3带进去，2跟3带进去，可以吧？可以吗？那变成什么 ？K 左边那个嘛，等于多少？对吧？是不是？然后后来我们怎么样？我们做法是什么？是不是一边一国？一边一国是什么意思？就是